今天我们集中思想，手机全部放掉。那我们这样，早上8点钟排练吧，好吧？没有办法的，好吧？哎，好，那就这样。今天晚上我们是一个常规的排练，因为我们礼拜天有一个新广会的音乐会，所以我们今天可能会更加认真一点，更加长一点，时间会长一点。我父亲他是每次都来的，很早就来了，今天一个下午也是在那里修改谱子啊，干什么？大家为了这个团都是全心全意的，所以我爸爸说这是一个爱心的团。我大女儿呢，她呢这从小就是学小提琴、学钢琴，后来呢她是到了日本了，她在当地影响很大，啊。因为他又教琴，又教小提琴啊，这个又能够办乐队，因为他在乐队里待了很多年。我们两个去看他的时候，那个街上的人只要看见我们两个就靠着路边鞠躬，说老师的爸爸妈妈来了，都讲老师的爸爸妈妈你好。我跟他妈两个人年纪也大了，他回来帮我，他几乎现在等于说每天晚上都有一个乐团要他去帮着排练，你看上海城市交响乐团他是团长，后来呢我们有冠心自闭症，所以这件事情呢我大女儿做得非常好。哒滴哒，一二一二，好啊好啊，就这样啊，来你吹一下，预备起。对的，没问题。好，从头来一遍，结束。好的，好的。就是我们刚刚开始做这个自闭症活动的时候啊，其实我们什么都没想过，因为这个自闭症是一个精神癌症，我们也不是医生，我们也不是老师，我们只是想呢，让他们的家庭能不能在礼拜六的下午。就是我们去拉拉琴，让他们家长轻松一点。对于这个孩子们的这个症状什么，我们都不了解，所以我们也不敢动，对吧？但是慢慢我们才发现，哎，这些孩子很聪明啊，他们可以融入到我们这些。然后我就跟我父亲在商量着，我父亲说，耳朵打开，因为你眼睛不看，嘴巴不说，主要是没有听见。他说音乐可以把他耳朵打开，结果我们就真的是音乐把他们耳朵打开了。这样一点一点，他们进步一点，我们再往后面想一点，所以能够坚持到今天。家长的这个永不放弃，对吧？孩子们的努力，我们的坚持，就是我们志愿者真的是也是很努力的，在那里就是用很爱的爱心在帮助他们。就我对这件事情，我觉得我们很值得。我们不是比赛谁吹得响，我们是比赛谁吹得好听。是要用把美妙的音乐带给观众们。对的，谁吹得轻，谁是最有本事的人，知道吧？轻比响要难吹的很多很多。他的奖项很多，他是上海白玉兰奖，文化人就他一个，其他都是一些大企业家啊，这个都上海很有贡献的一些。但是做文化就他一个。改革开放这个40周年啊，我觉得在这个日子里我也觉得有很多感慨。在这之前我们要成立这样一个乐团是不可能的，对吧？虽然我们是一个国际大都市，但是业余交响乐团是没有的啊，包括我们全国都没有那个时候。所以我觉得我们这个新生事物也是改革开放以后确实是开放才能有这么一个业余乐团出来。
这个业余乐团也是受到了我们这个很多的领导啊，对吧，企业啊，社会啊，各方面的赞助，所以我们觉得我们来做一件这个回报社会的事情，我觉得这个自闭症活动我们做得非常好。